不去找他了吗？不用。小洛，麻烦你开车带我出去一趟。怎怎么了？我必须去找他。 念青，你确定距离这么远，他会用走的回城一那儿吗？我估计是打车了吧。他不会，他脑筋直得很。念青，你别着急，这一带治安挺好的，应该不会有事。我有怪我没有照顾好他。你别这么想，你不是说过吗？这世上。

你别叫了，在后面跟着就行了。 去再飞行，带上你的行李。这样我就不是一个人孤零零。这样你会不会？快干了，要进去吗？远处有我，像星星。回去吧。 白痴，臭直男！我不去，你倒是问我为什么呀？我记得你之前可跟我说过啊，两个人要爱就爱到底，不然都会受伤害的。是他先伤害我的，他怎么你了？我都还没说什么，他倒是先质问起我来了。他，口气还那么的差。你说他讲话怎么就那么儿呢？他好好讲话会死吗？据我所知，他一直都有这个毛病啊。 你之前倒也没太在意啊，我，哎呀，因为你之前一直是站在强者的角度上看的，你潜意识里觉得，和残疾又孤儿的他相比，再怎样你也有优势，所以你不介意。说白了，这就是一种大人不计小人过的优越感。但是现在，苏念卿摇身一变，成了有钱人家的大少爷，你自卑了。 自卑让人敏感，这是你常说的话。我这样的吗？怎么不是？哎，行了，两口子吵架能有啥？有话好好说，说不定一会儿他就给你打电话了。谁跟他两口子了？我电话和包都落他那儿了，他打了我也接不着，正好落个耳根清净。 正好惩罚一下这个敢跟我们桑大小姐发臭脾气的男人，嗯，要不咱俩干脆拜拜祖师爷，让他天天晚上做了我。哎我。行呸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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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呸！Ala <5 attraction> 嗯，不行，这样他真的会担心的。嗯，要不你自己去联系。不要，我你还没有去过。